这次台风引发的东北洪水的确非常严重，但是网络的热度却迟迟上不去，很多东北人为此表示觉得很心寒。东北是被遗忘掉的东北老大哥，哪怕千山万水也要回家，因为就是一个逃难风格。我们即将经历此段行程时长12个小时。从上海启程回到我的家乡，一共需要1天1夜的时间。12个小时的车程，我们从上海到达了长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还要坐1晚上的火车回到家乡。对于我来说，真的一切都特别的平常，但是对于优爸和悠悠2位台湾人来说呢，就真的保持微笑，迎接光明。硬卧。上车之前还要再检查。以前是检查火车票，现在是检查身份证。一个社会发展的好不好，哇，我们到了。I could be red, or I could be yellow, be blue, or I could be purple, be green or pink or black or white. I could be every color you like. 又要来了，还有爸爸和妈妈。耶！哇，我们到了长春的站前大广场啊！哎，我有一个疑问，他那个长春的长是用繁体字，是不是？春简体字和繁体字一样啊，这是我在中国大陆我记忆当中现在唯一一个用繁体字的。真的好冷啊！站外面还是有几个那个小卖部，要买点东西吗？悠悠9、10点钟会不会又饿了？长春火车站的物价怎么样？它搞得也很像，它叫 New Field。新天地，在地的连锁吧，来吧，中国人打造中国人的连锁超市，还可以啊，我觉得挺平价的。它还有珍珠奶茶的冰面包哎！草莓牛奶多少钱？3块5。3块5。我觉得它的价格还是挺合理的，比正常的价格有的只多出来了1/3，还是挺良心的。又到了做安检的时候了，身份认证。小朋友这样吃完了。这个人工的小哥哥有点懒得说话，输入号码，我们也不知道怎么样，因为第一次操作嘛。输入你的号码，输入完了之后，优爸就又很客气的说：“小朋友要输入吗？”他说：“不用了，进去吧。”回到了东北，人就变得很少了啊！你看这火车站没几个人。其实刚才过了沈阳之后，突然之间火车里的人就变得很少了。东北最发达的地方也就是在沈阳那儿了，过了沈阳人真的就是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，越来越少。过安检，安检，过安检。好了，安检过完了，有一个小女孩的身份证还丢了，这咋整？身份证丢了，啥也干不成。现在坐火车、坐飞机都得要身份证，都实名制的。就这么说吧，身份证就是你的火车票啊。为啥没有火车票了呢？据说就是说节约纸张啊，你就买完票之后，就直接录入到你的身份证里面了。有很多人说东北是被遗忘掉的东北老大哥。这次台风引发的东北洪水的确非常严重，但是网络的热度却迟迟上不去，很多东北人为此表示觉得很心寒。就是看状态，其实是能看得出来的。找到了，
乌泱泱的一大片。长春还是个大城市呢，比我们家乡要城市级别大很多呢。你看现在就这么状况，你看这边就没有被改革，现在1楼全都改成服装、鞋帽，然后食品类的全都移到2楼了。谁会来火车站买服装、买鞋帽呢？然后楼下还是有很多美食城，然后楼上有很多美食城，就很方便。生活在中国大陆，其实小城市幸福指数是很高的。哎呀，这厕所很干净啊！哇，好干净的哎呀，外面很干净，里面不行。看看长春火车站的洗手台，真的弄得挺好的。我越来越发现，就是一个社会发展的好不好，人家都给你建得很好了，剩下的就要看去怎么去维护它，怎么去把它维持下去。带你们看一个我最新的发现啊，自动售药机，外科口罩。云南白药、止咳片、消炎片、痛经、晕船、晕车、肠炎宁，我以前经常吃这个。通便、益生菌，看了一下，感觉都是比较温和的中药配方比较多的药物啊。这边还有价格，云南白药贵一点，云南白药比较有名，基本上价格。什么牙疼啊，这些就是40多50块钱。小药的话，什么止咳呀，这个什么薄荷含片，这种是那种什么缓解啊，小小的，不是那么紧急的，就是10几块钱、20块钱。可能有些朋友会觉得，哇，这药能乱吃吗？你不要问一下什么药剂师啊，不要去挂诊嘛，就是大环境不一样，所以呢，就形成的后果也都不一样。可能也是我成熟了一些，去思考这些，因为你的社会形态不同，所以你的这个社会的发展啊，包括出现的这些产物，它也是很不同的。如果说你没有深入在这个社会里面去生活，你是不懂为什么会有这种东西出现的。我之前也说了嘛，就是我从小到大的生活当中很少去医院，然后呢有病了就会家长去依照你现在的状况去药房、药局买药。那买药呢，也是跟人家说啊，我家孩子那个咳嗽，人家就问还有呢，流鼻涕，啊，好，那就吃这个吧。药房的工作人员就给你拿一板药，你就吃这个。时间长了，你自己就会有那个记忆。下一次我的孩子又出现了啊，流鼻涕、咳嗽啊，我就记得要买那个药。所以呢，下一次去药房，他就会直接跟工作人员说我要那个药，工作人员就可以。也可以直接拿给你。妈妈，有爸说看到那个水果了，我说这水果捞在我们东北这2年可火了。这怎么了？12块8 250公克，这个是要怎么弄？从那个滴血。哦，草莓罐。这一个就250克了，感觉。我有点忐忑，我怕太贵。哦，要加酸奶的，爸爸你要加吗？可以不加吗？哦，好好，不好意思。加这一共花了31块2啊，果然不出所料。真的比台湾还要贵。早年有切糕，现在水果捞。就这点50块钱，1斤7两，3块钱1两。9.8元250克，1块钱1斤的西瓜，还有几块钱的橘子。包满之后还得给你加上厚厚的几勺酸奶，最后往那称上一称，你猜多少？这一份105元。好贵，它就盒子大啊，东西实在是不多。
在我们平常夜市的话，也就是100块钱吧，这些。最多吧。以薪资来算的话，的确是太贵了。啊，爸爸快点吃，好吃吗？可自然的味道了，又自然，我现在对自然有恐惧症。绝对和台湾是无敌。自不自然？那个皮的味道都比那个肉还多了。此刻给我的画面上黑白颜色，让我缓一缓。再后来，吃到酸酸变质的味道，画面不宜观看。它那个水果还冒着冷气儿，但摸其实没有啥冷气儿。那不是冷，是效果。是效果。那是效果啊，那是效果。全网通知，这只是效果加冷气。因为刚才我们吃了，边边就酸了。啊，我更上火了。我老上火了，这个水果买的。优爸发现强制丢掉了，指责我吃坏肚子再看病更贵。家人们，我好想哭啊！优爸说：“哎，工作人员怎么不见了？不是检票了吗？不是等工作人员出来了我们再来排，大家现在排，为什么呢？我告诉你们原因，因为呢。”大家都是远途嘛，大嘛，中国大嘛，要拿很多行李。你如果上去晚了，你周围的人已经把行李能放行李的地方都占满了，这个时候你的行李该怎么办？行李就会放到很远的地方，那你会放心吗？不会放心，对不对？懂了吗？懂了。不是这车了。哟，被拦下了，人家。咋了？咋了？貌似大爷在候车室等车无聊，提前把酒喝光了。是吧？是吧？震惊吧？哇！绿皮火车瞬间回到了90年代，欢迎来到90年代，哈哈。兴奋吗？人生在于体验嘛，就是，我们来体验一把妈妈童年的奢侈品硬卧。上车之前还要再检查一次，以前是检查火车票，现在是检查身份证了。身份证。然后不告诉我，行程刷不了。下铺还有一个在啊，都是下铺连着的。是几号的告诉我，这个刷不上。还好我留个心眼儿，买票的时候留下了工作人员给我们的火车票收据，上面有明确的标识着，大家也要注意哦。不知道怎么看号啊？这儿5、6、7，哎，这怎么被人睡过了？兴奋吗？你今天晚上就睡在这儿了。因为我们是中途上车，所以前面的人睡过，他不会再整理，所以我们就要睡别人睡过的铺盖。优爸现在应该是五味杂陈，有3层，你看看。最上面的是直不起来腰的。优点：最便宜的床铺；缺点：坐姿无法直背，只能蜷缩。这是中铺。优点：比下铺价格便宜，高度适中；缺点：坐姿无法直背。我们是在最下。优点：空间舒适，有桌子，行动方便；缺点：价格最贵，离轨道最近，噪音最大，并带有震动感。这就是
硬卧，上面是可以放行李的。行李自行安顿，下铺旅客可放置床边。这边过道的座位呢，是给比如说上铺和中铺，他们坐起来是直不起来腰的，所以平常如果不想睡觉的话，就可以在这里坐着。下铺是可以直起来腰的。此次购买卧铺下铺人均消费161人民币，约700台币。小朋友卧铺没有优惠折扣，同成人一样，无法知道中铺和上铺的价格。查询说，这是隐私，只有购买者真的需要才会知道其价格。这里有个梯子，对吧？你可以爬2段，来，妈妈给你拿一个。可以的，可以的，爬吧。过道上可以这张也不能说。就是车厢和车厢之间可以抽烟的，但是这里面是不能抽的。请保持微笑，见星光的力量。这就是真实的人间呐、这就是我们的卧铺洗漱台，这个堵住了。我不想睡，我想看它关灯的样子。很好玩，对不对？这里味道多大呀！爸爸要被熏死了。对，爸爸脸色都变了。这个台湾朋友应该是真的很不容易习惯这一切。我就是这么长大的，所以我很习惯这里的一切。这个叔叔都不盖那个被子，嫌脏，就这样站着。我们现在住的这个卧铺呢，叫做硬卧，因为它的床板很硬。最高级的这种卧铺呢，叫做软卧。那我们就等回去的时候再给大家开箱。好暗啊！熄灯了啊，自动熄灯了。它没有什么自己的一个独立的小灯、床头灯之类的。我和悠悠小朋友，我们俩是对床，能看到吧？对。我们现在都已经躺下了。没事没事。爸爸在那边还好吗？好，他在看故事书。他看起来不太好。爸爸已经那个放弃洗漱了。他说他不要洗脸，也不要去刷牙。他说也不要去上厕所，也不要去。火车这样咚咚咚咚咚咚，你可以睡吗？应该可以哈。因为我们下面就是轨道。爸爸也在咳，空气不好。哎呦。睡醒了吗？嗯？昨天睡不着啊，后来睡着了吗？天亮的好早，大概3点过天就亮了。然后它的一个窗户也关不严，它就关一半而已。有。但是你也没有睡好，是不是？你睡了吗？就没怎么睡着，一直动，然后。是啊。我睡得还行。
什么还行？我看你睡着了。那你下次还做吗？悠悠说下次还要做，你下次还要做吗？我们已经整理好，准备下车了。爸爸的脸都黑了。矮一点的人下铺还是可以做得很好，但是我只能弯着腰做，我要做。到了，你看拍出去又不一样了啊、大都市的感觉。又见高楼大厦，人民生活幸福盖起了高楼大厦。你阿婆和阿公过来了，看到了吗？奔跑的。我爸爸也变成卤蛋了。这个绿皮车真的是很久远了，看起来。悠悠是一路被抱下去，真是受宠若惊。应该是害怕吧？凉飕飕的，感觉不太像夏天，像秋天。你看，好多人都穿外套。这个是我家乡盛夏的清晨，好冷啊！不好意思，还有2位台湾客人被卡住了。有种冷叫做姥姥觉得你冷。好，接到了啊！不远万里归来，就是为了和这2个女人见面。4代女人虽然不同的姓氏，但是会牵挂心系一生。在悠悠来了频道首页的右上方呢，点击加入就会进入加入会员相关页面，可以选择悠游粉、优爱粉或是优福粉。选择好之后呢，点击蓝色加入键，这时候就会出现付款页面，填写信用卡的安全码，打勾套用至所有装置上，点击右下角结账，完成。这时候出现页面，欢迎你加入悠悠来了频道会员，直播室等你哦。我是优妈，我是丫丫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话，记得下方留言啊。对。